师教教我们有什么样的风水布局可以帮助我们哦旺家运赚大钱，然后让夫妻的感情更恩爱。好的，其实啊，在我们的居家格局当中哦，有很多不同的门煞。而这些门煞呢，其实无形当中它已经在破坏我们的家运了，可是我们住在里面的人呢却浑然不知。但居家格局当中有哪些门煞呢？我举例来讲，大门对厕所，大门对厨房，大门对卧房，或是呢两个房间门对门，再本就是卧房对着厨房，卧房对着厕所，这个呢我们可以称它为门对门，也可以说是门冲门。其实在风水当中哦，它讲求的叫做藏风聚气，也就是说风跟气呢它是透过门在流动的，门跟门之间是要错开，它不应该是对立的。门跟门对立叫门冲之外，它也叫做吵架门。比如说主卧房的门跟孩子的门相对的话，那父母跟子女之间就会有沟通不良的情形。所以只要门开对了，家里面呢一片祥和，财运一定很好。可是呢如果说门开错的话，家里的煞气很多，这个就叫做门煞，它就会影响到我们的情绪，就会影响到我们的家运啊。那么除了刚刚老师所说的这些哈，其实在我们风水当中还有两个大大破坏我们家运的门煞，可是大家会忽略它，有哪两个呢？我们先来看哈，第一个叫做门冲床。门冲床，也就是说卧室门一打开，门冲到床，或是这个床呢被这个厕所的门给冲了，那么门冲床呢它会造成我们心绪不宁，财运衰败。其实我们进门床是应该要散在一边的，床是我们睡觉的地方，这个门呢开开合合，它就会产生一种气，长久在这样的一个气场之下，第一个睡眠不安啊，然后呢很容易被惊醒，然后呢长久的睡眠品质不良就会造成你的精神不好，上班就没有情绪，然后就昏昏沉沉的。最怕的这个是主卧房，如果是夫妻房的话，里面这种被门冲床，夫妻两个人一到了房间哈，火气就来了，为什么吵架都不知道，刚刚在客厅明明是好好的，可是一到了卧房就会吵架，所以久了呢夫妻感情也就慢慢的冷淡下来了。那另外一个呢，它的门煞就是厕所门对着厨房的门，因为呢他们这两个叫做五行相克，一定会影响到我们的健康哦。因为厨房呢是我们吃嘴巴吃的地方，它是我们养生的地方，养生它本来就应该干净的，可是厕所呢是我们排泄的地方哦，所以这两个一个干净的气跟一个浊气冲在一起的话，这整个气场也就乱了。再说呢厨房的五行是属火，厕所的五行是属水，水火相克，也是造成情绪不稳。可是最大的情绪不稳是来自于女主人，因为厨房就是女主人的工作室嘛，所以女主人常常会有一些就是莫名其妙的发脾气，然后看到什么不顺眼就发飙了。无形当中家运会因为这种水火相克而造成一些气场上的一些失和。那像这种情形该怎么办？我相信有很多观众朋友家里可能都是这样的一种状况哦。其实我们要化解这些门的煞气，它并不是很难，我不需要大兴土木的去改门。有的时候我们想改门哦，还不见得会有位置让你改呢，其实我们只要用门帘就可以了哦，挂门帘。但是呢门帘一定要挂对，一个好的门帘它能够化煞气为财气的门帘必须要有两大元素哦。第一个，这个门帘的长度它必须要吻合文公尺的吉祥数字。第二个条 它的元素呢，就必须这个门帘上面一定要有寓意深远的开运图案，而不是你随便找了一个门帘往那边一挂，那个只叫做门帘，它实际上是没有开运的效果的哦。那我这边呢准备了三款开运门帘，其实观众朋友你可以依照你的需求去选择你喜欢哪一种哈。像第一款呢，如果说你要求财的话，我就建议你呢挂生财树的布帘。那么它的功能呢是财运能量非常的充沛。那这个生财树的布帘，它的主题就是这一棵黄金树哦。那大家可以看哈，这个黄金树上面它非常的茂盛，它结实累累，它就象征着财富在你们家开枝上叶，常常开枝散叶，长长久久啊。然后在下面呢有水又有九条的锦
锦鲤啊，这个叫做如鱼得水。那为什么要有九条呢？代表你们的感情长长久久，也代表你们的财运是长长久久，家庭有财有和谐，家运一定是很好的啊。我们来看第二款呢，如果说你想要化煞，而且呢又兼带来财运的话，我建议你用黄金雀步莲。那它的功能呢是吸纳冲煞，而且还可以补你的财运哦。那么这个黄金雀的步莲，它的主题呢是这三个葫芦。葫芦它本身就是福气的一个象征，而且葫芦它本身是肚大口小，它把你们的煞气给吸进来了，容易进不容易出，家里面的煞气没有了，一团和谐，而且健康很好啊。那再来呢，这里有牡丹跟朱雀，牡丹就是富贵花嘛，代表也代表你们的财运是很 OK 的，而且贵人运很好。朱雀其实哈，它又有一个说法，它就叫做孔雀。孔雀它本身呢也有招财跟带贵人，然后带来吉祥的一个语义啊。所以呢，它的解释就是化煞为福，吸纳财气，凤凰化身贵气盈门。好，所以要化煞我们可以用葫芦啊。那么第三款呢，如果观众朋友你想要招桃花的话呢，我就推荐你使用玫瑰布莲。那它的功能呢就是桃花良缘美满啊。那这个玫瑰呢可不是一般的玫瑰哦，它有粉色玫瑰跟金玫瑰，是三朵玫瑰的组合啊。这个玫瑰呢，它粉色的玫瑰有助于爱情，如果你目前是单身的话，它可以让你早早的找到伴侣。如果说你已经有对象的话呢，它可以增加你们彼此之间的一个感情。而这个金玫瑰呢就代表是金桃花，它也可以给你带来贵人桃花源。其实这三个桃花组合在一起，它有三大的运势帮你来加强。第一个呢你的财运，第二个呢你的姻缘，第三个呢你的贵人缘。所以呢家里呢有这三合合的这个玫瑰花，你们的家庭的感情的氛围是很令人羡慕的。那当然最后我要提醒大家啊，我们的门帘呢挂上去之后，旁边哈一定要有这个五行的水晶串挂在旁边，是啊，它就是这个样子，很漂亮，五星水晶串。那这个呢它可以增加我们门帘的一个能量，而且呢这个五行的水晶串才可以为你达到100%开运的功能。是，所以这三个门帘其实大家都可以三个同时挂，挂在不同的门上，即便你们家没有门的煞气，其实它本身是一个吉祥图，也是会为你们的家来开运的。所以就给大家做参考咯。